还没有正式认识过。你想怎么认识？我叫英果。我知道，你给我发的第一条消息就说过了。认识想追谁？那天我也发朋友圈，我看到了，虽然养伤，但我也还是看。今天我赢了，我想把这场比赛送给你，玫瑰。She's so perfect. And I'm meant to spend the rest of my life seeking for love. " 许个愿，想要什么，我满足你。想要今天顺利。今天我会保护好你，那个是我家，我的地盘。有一部电影叫《楚门的世界》。楚门呢，生活在一个虚假的世界里，每天被所有人围观，所有人都知道他的世界是虚假的，除了他自己。直到有一天，有一个女孩出现在他的世界里，告诉他了真相，让他知道他的世界是虚假的。这10几年来，我给自己造了一个虚假的世界，其实看起来挺不错的，但那不是我想要的。后来，我的世界里也出现了一个女孩，我把我带出来了。刚加上你微信那会儿，我在火车站看你的朋友圈，看了足足1个多小时。你的朋友圈里有很多我过去的生活和圈子，谢谢你。谢谢。其实
其实我没有。你带给我的太多了。你的每一场比赛我都看过，不止一遍。是你帮我克服了障碍，让我重返赛场。是你给我了勇气，让我回到真实。还有那天，你打赢了比赛，跨越了大半个场地，来牵我的手，就是跟我传递胜利的喜悦。知道吗？你传递给我的不仅仅是喜悦，还有对一个项目的疯狂热爱和一个赛场之王的骄傲。这些都是我弄丢了很久但找不回来的东西。谢谢。谢谢。荧光，我喜欢你，我爱你。我想娶你，你想嫁给我吗？我吉他弹的真的太难听了，唱歌也不好听。没有，我练了半天，好听，都好听。我说好听就好听。我特别喜欢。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